当初你带着人离开瑞，那么我可以理解，因为毕竟整个创业团队只有20%的股份，这确实很不合理。你们这帮年轻人把所有的青春年华都献给了公司，这比我投资的那些臭钱要有价值得多。这点我都了解，所以我才同意把我的个人股份转让一部分给你。但是你不要，执意要走。我也知道你背后有投资人的压力，我后来3番2次的想找人跟你谈，你都不听，你很倔呀。我现在是明白这道理了，但这不有点晚了吗？要是真晚了，也不会有今天的见面了呀。郑朗，你知道为什么今天晚上要约你来吗？您说。其实我知道 ，QE 这些年的业绩也不如从前了。你呢，也一直想推进 QE 整形，让它往娱乐、影院、餐饮方面发展。没错啊，我是想让 QE 做综合性娱乐中心，那些卖东西的事儿啊，都放到网上。可是老段不干呢。那是因为段叔叔他就是个老顽固。你给他当了那么多年的二把手，你觉得你哪儿比他差？你难道就不想实现自己的抱负和理想吗？如果说没想过，那是不诚实的。但是我不想对不住老段。陈朗那儿出事儿以后，我第一时间把云直播的股份全都给出手了，这事儿你知道吧？那些都是垃圾资产，怎么处理是你自己的事。是，我公司拥有云直播60%的股权，全都变卖以后呢，我不但没亏，还小赚了100多万。哟，那不挺好吗？但是你知道买家是谁吗？你对他坦坦荡荡，他对你呢？我从投资公司那儿购买了云直播的全部股份，也就是说，你的公司现在有60%是我的了。我做了一个决定，就是由你来继续运营云直播。不过，也和我当初要求段然的一样，我要求你必须在1年之内把云直播给我重新带回正轨。你愿意接受从头再来吗？您还愿意相信我？我一直都很相信你，只是你好像不太愿意相信我这个老头子。不过我也坚定地相信，从这次合作之后，以你的能力，一定会把云直播重新做起来的。谢谢段总。你应该多谢谢佳云。爸，已经很明显了，段胜云不会同意您的做法，把 QE 转型成综合性娱乐消费中心的。你想，他愿意稀释自己在 QE 的股权去帮那个陈朗，陈朗是背叛过他的。他不知道云直播背后的投资公司跟你的关系吧？他当然不知道了，我不可能犯那种低级错误。收购的事是我手下的人办的。你没少办悬事儿，差点破了我布的局。什么局？你跟段然较劲啊，烧钱我都不管，但是你记住，只要是跟段胜云有关的事情，必须第一时间让我知道，听见没有？知道了。我说老段怎么那么着急从 Q1退股套现了？原来是为了帮那小子。你确定云直播已经没戏唱了吗？一个直播公司封号3个月，神仙也救不了他们了。爸，接下来咱们是不是有什么大动作？
佳云，谢谢你啊，为我做了这么多事儿。你先别谢我，我就让你答应我，以后做事的时候多长长心，别只看钱，长点良心，啊。好，我答应你，并且向你发誓，以后我要做一个好人，而且还要做一个好商人。什么水冰月嘛，放下。说到底还是要谢谢你，认真的。其实一直以来，都是我背后这个金主拉着我，让我跟段家的父子作对。但是我真的没有想到，老段总居然从他们手里把公司收回来了。所以这些事儿一直以来都是你背后那个丁总做的。这么说的话，我好像也不完全是无辜啊。那个人到底什么背景来历啊？不知道，我只知道他从英国回来，背景是做金融投资的。但是有一点我挺好奇的，他认识段然的时间好像比我还要早。我挺好奇他跟段然的关系。再就是他背后这个财团，一直查不明白。从英国回来的，难道是段然同学？那你节后要不来趟公司，我让段然、西西跟你聊聊。别了吧。干嘛呀？哎呦，西西和段然没有你想的那么小心眼儿。行，你呀，爱来不来？你让我来我就来呗。哎，你有没有觉得丁丁这次回来跟以前不一样？啊，以前我们说什么他都不生气，现在我们说什么他都想怼回来。要我说，还是小时候的小肉丁可爱。2句话就能骗台4驱车。哎，那4驱车我真的是不懂，你们抢过去抢来，有什么好抢的？就那变形金刚一样那东西啊。4驱车怎么变形？那变不了形。能变形？变不了。一样的。反正我就记得你小时候老是欺负肉丁，我特别害怕他长大以后有心理障碍。你看他今天那样，像有心理障碍的样吗？啊，小子出国2年，稍微有那么一点点成绩就敢跟我顶嘴。过2天我帮他好好回忆一下童年。怎么帮他回忆童年啊？回忆童年，好好回忆。行了啊，人家长大有自己小心思，你还是面对现实。啊，什么东西？好漂亮啊！我每年过年的时候最期待就是看烟花。明年我亲自给你准备一个烟花之夜。这种浪漫的事情，干嘛要提前告诉我呢？能不能给我制造个惊喜？我这叫什么事儿都不隐瞒你，而且啊，人总要对生活有所期待。你期待什么呀？期待什么？有期待才能更好的走下去。我有你就能好好的走下去。我就期待你了。我期待你了。期待你。我跟你说了，让你穿的正式一点，你就穿个 T 恤出来。这怎么了？不是，人家沈总好歹是来给我们送红包的，能不能有点仪式感呀？我就觉得呀，给公司这拉个横幅，沈总欢迎你，然后放这儿放一排鲜花，这放一排，这儿一排鲜花。哎，行了，土不土拉横幅，咱俩出来已经非常正式的迎接了，好吗？哎，你这样我都看不见你。哎，我造型。哎，来了。沈总，
爸呢？俩人夹道欢迎我呢。不是，我说你怎么自己来了？沈总呢？你什么态度啊？今儿沈总有一特重要一会，所以托我过来办这事儿的，还让我给你们带了一个6位数大红包。你说我这么老远的跑过来给你送钱来，你是不是得对我稍微客气点儿？对，招待我一下。是的，是的。照顾你，照顾你。肉丁，你早说呀！早知道沈总不来，大热天我不下来了。首先，第一啊，别再叫我肉丁了。第二，我今天是代表我爸沈总，代表 QE 过来做实地考察的啊，认真点。他对我们非常认真，特别能理解沈总他工作太忙了。你来一样的。进去吧，别趁这凭什么？肉丁，你说忘本了？小名都不让叫了，是不是？别再叫我肉丁了啊！哇，你这身材太好了，真的瘦死了你！来，生肉丁，疙瘩肉，瘦丁儿。老沈，你来找我吗？老段，赶快去会议室啊！董事们都到齐了，就差你一个人啊！没听说今天要开董事会啊？是沈总临时通知的。走吧，走。盛凯，哎，我下午的时间都怎么安排的？刚才沈总让我都取消了。没有什么重要的事情，咱们先把会开了，开会。什么情况呢？佳云，来啦！快！你看我给你带什么来了？上次你给我安排这么好，这次我给你安排一下，樱树基底液。谢谢你啊，客气了。这开工第一天，我找你来就是想让你赶紧跟段总见一面，把你背后那什么搞事情的金主啊给说明白。行，反正我这也封号，什么也干不了，待着也是待着，出来活动筋骨，动这脑筋，蛮好。活动筋骨好，那我们这儿可有的是活啊。哎，来不就是给您干活的吗？行，那咱去仓库吧，叠点衣服。没问题。哎，西西跟段然呢？别提了，今天啊来了一贵客，他们俩正在这接待呢。什么贵客呀，还得劳烦西西跟段然接待。哎呀，本来 QE 那个老沈总说开工了，要过来亲自发开工红包，结果有个重要会议不来了。那谁来了？他秘书呗，带着他们家小公子，说是从国外回来的，要来这儿考察考察。你这么一说，让我想起我在瑞的时候，老段总给我打了一个电话，说小段总要来瑞视察，给我跑前跑后，忙活的呀。人生际遇有时候不就是这么神奇吗？也是，哎，你别动手，我来。瞧瞧，专业的。喏。哟，可以。啊，随便看吧啊，那边这是段然办公室。来，快来，坐，来，别客气。哎呀，西西来。啊，肉丁，怎么样？我这儿各个区域，你看，休息区、健身区、茶水间、舞蹈室、瑜伽室、设计室一样俱全，什么都有，不错吧？什么怎么样？你看都旧成什么样了？这是老段总的审美，就是他吧，觉得也稍微有点没那么潮，他一直在撺掇我要重新装呢。哎，你说这陈老来这儿这么长时间了，也不说改改。你认识陈老？还干这行的，谁不认识陈老啊？那什么，你那些主播都谁招的？我呀，怎么样？我审美行不行？哎，各式各样的各种风格、各种身材啊，各种感觉的都有，是不是特别棒？你小子什么意思呀？哼一声。做直播选主播，那不是选艺人，外表不是最重要的。亲和力、话术、带货能力，包括对粉丝维护的耐心和热情，这才是核心力量。你啥也不懂，小崽子。我懂啊，你自己开心就好。你这也不备个茶，就给我喝白水是吧？最好的饮料了，喝吧，别客气。看来段叔也真是够不容易的，估计把钱全投你这公司了，连买点茶叶的钱都没有了。我跟西西做这公司，
纯是靠我们两个人的努力，好吗？为了交房租，为了筹集启动资金，哎，把他最爱的车都卖了，心疼死了呢。好像人家创业就不是靠自己似的。对，我跟你说，丁丁在英国玩什么金融杠杆，那一杠10好几亿的、几十亿的生意，真的？这是跟他没关系。我告诉你，那些都是为了有朝一日我能帮我爸给 QE 转型做的努力。哎呦，肉丁，今天你能说这句话，我觉得你长大了，有担当了，对吧？我跟西西之所以这么用功、这么努力的做这家公司，也是为了把它做大、做好之后，帮着咱爸，对吧？把 QE 成功转型。哎，肉丁，我告诉你啊，再跟你说最后一次，别叫我肉丁，听见了吗？不叫，别叫。肉蛋，肉丸，哪个不好听？非叫人肉丁不像。行了啊，红包给你们放这儿了。我先走了，真懒得跟你们说话。哎，行了，那今天辛苦那个丁丁啊，你亲自跑一趟了啊，谢了蛋蛋啊，拜拜。拜拜。不准回去告状啊！别瞎生气啊！回去别说我欺负你啊！瞎告状哪一天？哎，他能不告状吗？回去就告诉他爸，你信不信？哎，德行啊，欠抽的样儿，看看我不烦别人我。佳佳，还有没有？这儿还有空呢。来，还有吗？好了，走。来。哎，我没看错人吧？你怎么在这儿？来找段总有点事儿，这不活动筋骨呢。之前的事真对不起你啊，我也不是我本意。浪子回头，改邪归正，非常好，常来，多干点活。好，我先走了啊，好，拜拜。我真的觉得他这次回来有点不一样，但是一样讨厌。我说了嘛，孩子长大了，有自己的想法了。但没事，反正这个红包拿到手了，踏实了。多然，诸位，我并不确定投资云之波就是十拿9稳的。即便是提交到董事会，我相信也不见得就能得到大家的认同。大家确实没法认同啊。我们的领头羊老大哥董事长在外边单独搞了一摊儿，啊，这摊儿未来和瑞是什么关系？竞争关系、兄弟关系，跟咱们 QE 是什么关系？我们心里可是没数的。说得对，这半年来也连续2次一再稀释 QE 的股份，投资瑞购买云可不是小问题啊。年报统计显示，我们公司的年率是负增长。老段，你作为 QE 董事长，却连续的做出那么大手笔的私人投资，难道这是在做退场的打算？哦，我并没有这个打算。是这样的，我可以给大家做一保证，给云之波半年的时间，如果它发展的好，就把它并入 QE， 成为我们 QE 大家庭中的一员。刚刚那胖子是云直播的投资人，我还以为他姓丁呢，谁知道他是沈江涛的儿子。沈叔他是怎么想的呢？他既给我们瑞直播投资，帮助我们，一边还给他儿子沈丁丁投资，帮助云直播，跟我们对着干，他是什么意思啊？还真断点了。这是紧急情况，大家都先不要着急，西西会跟团队一起处理评鉴的问题啊。电断点太强了，红哥。那就顺天命呗。我都跟你说过了，不要用这种手法，这很恶劣的。我是一般人吗？
他你真还不是一般人。是丁总他逼我。丁总逼你，能逼到什么程度啊？他知道你喜欢瑞的 CEO，所以才让我这么做。我是你的投资者，我让你干什么你就干什么。我陈朗现在只想好好当个商人。威比乐出的事儿，我干够了。我之前从瑞带走的主播，带走的资源，都是他送我做的。后来创建了云直播也是。端然，哎，我真的有点担心。你看刚刚我就说他丁丁在这次回来不一样了吧？他是不是对我们公司有什么想法？没事儿，公司股份大头全在咱们自己的手里，对吧？陈朗手里还有不少，是不是？老段总和沈总上次融资完了以后，我这边的股权已经稀释到10%了，友情提醒。这几年，在这间会议室里，我和大家讨论的最多的问题就是 QE 的转型的问题。新零售时代已经到来，它给零售行业带来了巨大的变化。今天，我们每一个人通过手机足不出户就可以购买到自己想买的一切，并且体验到更加丰富的购物乐趣。我购买瑞直播，已经帮我们证明了电商直播的可行性。你说要做电商，啊，让我们看到了线上跟线下的打通不是梦想。我们也支持发展线上啊，但是线下怎么办？是啊，对。线上线下多元经营，继续保持现在的业态形式。亏本也要保持，亏本也要保持。对，我是一个干了一辈子零售的人，我也相信，这一买一卖之间传递着人和人最真实互动所带来的情感和精神。所以，我坚持线上只是作为线下的延伸和补充，继续维持目前的线下实体业态。我也是一个干了一辈子零售的人，你的这套说法未必不对，但是这2年我们看到，整个市场的变化太快了。Q1啊，是我们起家的这个商场啊，10几万平米的商场，现在百孔千疮，全身是病，就得下猛药动手术，不然我们看不到未来。老沈，你说这话到底是什么意思呀？线下零售没有未来，实体必须向这个聚人气的方向发展。要做综合性的娱乐中心才是 Q1的未来。我想在2、3年之内，把绝大部分的服装门店，还有那些亏本的超市都关掉，这些全部可以挪给线上嘛。我们主要做餐饮、电影院啊，还有这个教育中心，抓住孩子就是抓住了商机。我们作为商人，只看重数据，而数据告诉我们，转型势在必行，要不我们就没有活路了。QE 是我们一手打造出来的，从一个小杂货铺发展成为综合性的超市，一直到今天综合性的购物商场。在零售这个行当里，每一个业态，每一个形式，我基本上都经历过并且尝试过。我一直都相信，线下的这种购物体验，无论发生任何情况，它都是无可替代的。老段，有时候啊，我很佩服你。我们做事情呢，靠的是目标；你做事情啊，靠的是理想。有时候啊，人有了理想，就会陷入到逻辑的自洽。我们都干了一辈子，不能落个老无所依呀。Q1 下面的路该怎么走？我认为还是由
我们董事们手中的选票来决定。大家说是不是？段总，我们大家都很担心您的身体。是啊，不必担心，问题不大。但这个人真得小心点儿，他做事非常狠。妈，啊？我马上回来。怎么了？我妈说沈江涛组织召开董事会，投票决定集团公司未来战略。我爸好像辞职了。那咱俩还坐着干嘛呀？赶紧回去吧。这是赶紧的，赶紧的，赶紧的，快走走走！我包在楼下，撤了啊！去吧，赶紧去吧。失去了方向感，断了线的风筝被暴风雨肆虐着，哭不出声。像还在逞强，在表演假象，假装一切都正常，心却冷若冰霜。在迷茫着，彷徨着，捆绑的命运将去。老段总这个手下野，会不会跟之前购买云直播的股权有关系啊？要真是这样的话，我这罪过不就大了吗？先不说你罪过的事儿啊，如果是这样的话，咱们刚才聊的股权信息可就要更新了。重新捋一下啊。QE 持有瑞35%的股权，沈江涛如果上马的话，他和沈丁丁手里面的股权就能达到45%。所以，如果他再加上6%，达到51%，他就可以掌控这家公司了。刚才你还说有员工持股的事儿，员工持股占到了35%，对吧？这下糟了。之前我们就怀疑有内鬼，还有5个设计稿被偷的事儿。如果现在这个内鬼手上有股份的话，公司真的危险了。没事。你怎么老是那么紧张兮兮的？我哪有紧张兮兮的？这是公司，公司就是我们的家，你要把这当做家一样，你放轻松一点，老那么紧张拘谨做什么？瑞就是我家，我拘谨干啥呀？我平常就是这样。吃吧。筷子都拿反了，你要再这样，我不跟你一起吃饭了。你别生气啊，最近有点累。你多吃点。我是替西西和段总生气，你说那个小沈总是什么人呀？就是来没事找事的，以为自己多厉害，这耀武扬威的。要我看呀，他心里指不定有多自卑呢，是吧？对。
他自卑？嗯，也许是吧。我跟你说啊，苏苏，这个人心呐是复杂的。好多人呐，你别看他平时在外面是一个样子，实际上他在外面的样子是做给人看的。除此之外，还有好多不为人知的地方。我知道呀，人的阴暗面嘛，我也有。你也有阴暗面？嗯，你说说看。我小时候特别讨厌我隔壁那个老奶奶，我就有一天拿剪刀把她最爱的郁金香给剪了。我到现在都记得。哎，对不对？你这个人挺坦诚的。嗯。段总，这个还装吗？不，我自己拿着。那我先去忙了。好。来了。爸。从明天开始，这间办公室就归你了。怎么样？期待了很久吧？此言何意嘛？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那个瑞莎沈，应该是你们家的沈丁丁，对吧？其实，我很早就开始暗中调查，响亮资本的幕后投资人是谁了。从我看到那名字的时候，我就明白了一切。从一开始陈朗的叛逃，到云之波被封号以后，你千方百计的把抛售股权的信息转达给我的秘书。诱使你这么做的不是我，是丁丁。可是我没有想到，你一个老江湖怎么掉进了毛头小子的圈套呢？我早就说过，陈朗这个孩子是个好苗子，我不会见死不救的。这事儿如果是丁丁所为，也不奇怪。他这么做，无非是为了帮你。我没有让他帮我，是你做的一切让我非常的失望。自从他告诉我你收购了云直播平台之后，我就明白，你跟我是走不到一条道上的。老沈，以前你一直力挺西西当 CEO， 我们俩共同出资1000万，购买了瑞直播的股权，所以我想无论如何，你和我都是一条心的。事到如今，咱们老哥俩都开诚布公吧。你说句心里话，除了你不认同我的工作理念之外，你这么做究竟是为了什么呢？为了丁丁。男人活到这个岁数啊，除了回忆，就剩下孩子了。如果你是为了帮丁丁，那他丁丁从英国回来的时候，为什么不直接安排他进瑞，让他跟冉冉有个公平竞争的机会啊？公平？怎么公平？你的孩子和我的孩子，从一开始就不在一条起跑线上。啊，你为了让小哥俩站在同一个起跑线上，就置我们俩多年的友谊而不顾。老段，你从来没有亏待过我。当初我创业失败，是你重新容纳了我，拯救了我，这些我都记得。但是我当初做的没有错呀，我只是领先了时代半步，我激进了，我失败了。现在时代变了，我相信这回一定是我赢。但愿吧，时间会证明一切的。逼着你下野，我也没得选。你和家人就继续住在 Q1的顶楼，天天俯瞰你一手打造的芒果。老沈，我谢谢你的好意啊。孩子们总归是没有错的，他们干事有闯劲儿，有特点，我看到他们厉害之处。
我提醒你，千万不要低估了他们。海阔凭鱼跃，天高任鸟飞。就让他们决定自己未来的一切吧。沈江涛今天就是逼着你走这步呢。当年你俩一起创业，他半路非要搞什么连锁超市，赔得精光，连双鞋都买不起。要不是你收留他，他能有今天？老沈呢，确实想法比较超前。那会儿还是大商场时代嘛，他搞超市，条件不是很允许，所以栽了跟头。那你想，我作为兄弟，我不拉他一把，谁拉他呀？你还为他说话是吧？啊？人家也是为了 QE 的将来好嘛。难道你不是啊？可是现在人心都不站在我这头喽。哼。老婆啊，哎呀，面对这样的人生际遇啊，我们要学学古人，学学苏轼。你看王安石变法，苏轼不太理解，他就上书，陈述了他的弊病啊，激恼了王安石。结果呢，苏轼就主动请求说：“我要离京任职。”哎，这叫什么呀？人生如梦，一尊还酹江月。我的辞职申请已经交了，现在我有很多的空闲时间了，我还可以在家里多陪陪你，不是吗？那你不为断然想想？我怎么可能不想啊？孩子们的事情，我都自有安排，你就放心吧。嗯。爸，段叔，段然，西西，注意了。来，我正好有事要跟你们聊一聊。嗯，来跟你爸聊吧，我走了。爸，段叔，你要不要歇会儿啊？我们一会儿再聊。没事，我不累。嗯。爸，你为什么买云直播股份啊？为了陈朗。陈朗和你一样，都是敢作敢为的年轻人，我很欣赏，所以我打算支持他一下。哎呀，他之前干的事你都忘了是吧？他是被奸佞小人所利用和挑拨。一直以来，冉冉、西西、陈朗，在我的心目里，你们三个年轻人同样优秀。我最大的期盼是，你们如果能联起手来干出一番事业，就好了。段叔，你是希望我们和陈朗一姐？是的。一起做事儿？嗯。他陈朗啊，要是能走正道，那我也认了。嗯。不说他了，沈叔那边怎么办？我没打算和你沈叔继续争斗下去。我和你沈叔完全是经营理念上的冲突，没有别的。那个 QE 转型的事儿，我跟西西都站您这边。线上呢，只是线下的一个延伸，是永远没有办法取代线下的。小时候我看我妈经营杂货铺的时候，她和客人之间的那种交流、那种快乐，永远都记得。你们两个能这么想，我很高兴。你沈叔今天跟我说了一句话，我觉得说的很对啊。他说人老了，就剩下两样东西了，一个是回忆，一个就是孩子。西西、冉冉，我把希望全部寄托在你们俩身上了。沈叔也一样，他把希望寄托在他们家丁丁身上。加油干吧，年轻人，未来是你们的。可以，我知道了，就这么办。爸，恭喜你啊！
这么多年了，您也终于坐在这董事长办公室的位置上了。有什么可恭喜的？不就是一张桌子、一把椅子吗？但是咱们争的不就是这口气吗？爸，您现在拥有的是零售界最前沿的理念，比段胜云有远见的多。您跟着他干了那么多年，那是因为您为人厚道。现在坐在了这个董事长的位置，才是实至名归。高处不胜寒呐。实话实说，现在我的心情也很复杂。你小子别忘了对我的承诺啊！放心吧，爸，我不会忘。QE 的转型最重要的就是瑞的支持。实体店铺的线上化做得越快，您在董事会那边推进的就会越顺利。所以，我要先拿到瑞的控制权。爸，你一定要帮我争取到董事会的支持。背叛朋友的事情，这辈子是我第2回了。我们必须成功。我不会让您后悔这个决定的。点点啊，你的强大因素借我2杯。不要，不要。你知道吗？我爸刚去日本，给我买了一个最新的 GP 芯片，能把你的车和我的车变成一辆8轮驱动的新车。我记得晶片说明书上说，他们俩合体以后叫做强棒冲锋。根据晶片的模式不同，还有另外一组，叫做跃动音速，也是8驱的，是黑暗系的，特别酷。真的能合体吗？那你会吗？我当然会了，不过比较麻烦，需要2辆车放在一起，9981天，还得通高压电呢。